经济部伫昨昏召开今年第二届的电费征费费率的审议会，决定对十月份到明年的三月，电费钱是无要起的，平均一度是3.154元。但是有一些行业亲像是百货、餐饮、健身房也各有电影院会取消电费钱的优待，等于是去年没去到，这次会补到回来，所以会起15%。关于下半年电费计数的电价审议委员会经过讨论，为了维持物价稳定，十月初开始电价不调整，维持每度平均电价3.154元。去年这个冬季起价百货、电影院、健身房、餐饮等885元用户，这个新理会也考虑恢复正常机制，恢复补起价15%。百货公司为例，它在一到七月的营业额比去跟去年同期比也增加了8.4%，健身房是增加了5.3%的销售额，那电影院是增加了18.3%左右，餐饮业是增加17%，这边就是考虑到产业已经复苏，所以取消了15%的这个动涨。连锁餐饮业者评估，那是定价冻结犹太促销，保守估计营运成本会加1-2%，也毋过暂时未转落人客，会较省电来做回应。针对了离峰期，会将顾客呢分区做代位，如此下来呢，就可以控管整体的空调的运用的比例。另外，外汇团险业虽然已经在恢复，毋过为着避免一摆调整伤大，干那促销去年15%冻结起价，今年的减半调起依然维持。其实电费一涨，其实会造成整个的一个我们的食材成本的一个高涨，所以这部分其实不只是影响我们的自己本身企业的电价，也会影响整个供应链的这个相对的成本的一个提升。台电预估到今年年底累计亏损大约4000亿顶下。经济部讲，最近全球经济成长变慢，能源需求下降，国际燃料价格有下降的趋势，台电的燃料成本压力变零。另外，照各大机构的预测，有慢慢落车的趋势。记者综合报道。